我以前刚出家的时候去学戒，学完戒之后我就快精神分裂了。为什么呢？这一条犯了下地狱多长时间？这一条下地狱多长时间？所以我那个时候天天不是极乐极乐极乐，天天是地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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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那个压力太大。那个不是说犯很明显的错误。你起心动念是到地狱如蒿笠天，如斗率天那个寿命。我说这个我起的也太多，算不过来了，拿算盘也算不过来了。这刚学一两条戒，后面还有250条戒，学完了人就差不多了。压力太大，后来才知道，哎呦。做真正做一个如法的比丘生宝太不可思议，那真是世界国宝啊，到哪都是宝贝啊，那不是凡人呐。后来我们一块学戒的几个法师都要把衣服差不多了，衣服该脱下来了，不应该是我们穿这个衣服，你一学就知道我们不够格。还有的法师就比我的精神分裂还严重，就着魔了。这个时候我们遇到给我们讲戒律的律师来给我们安心。那律师说，我们学戒是学两个字啊，我们就瞪大眼睛看，学哪两个字啊？惭愧啊。然后就告诉我们，知道惭愧好好念佛求生净土啊，人知道惭愧就不容易再做坏事。凡是勇猛做坏事的都是不知惭不知愧，但我说这个话我都惭愧，真不容易。人有惭愧也是难行道啊，诸位同修。现在人呢，你不要让他修什么五戒修这么多高，惭愧两个字都不容易啊，我都很难惭愧啊，有的时候自己就蒙圈了，就糊涂了，就愚痴了。所以要常常念佛呀，没有佛力加持我们一点办法没有，你拿业力一点办法都没有，你只能任他摆布。现在念佛了就不怕啊，我们有主宰，正觉阿弥陀，法王善住持，阿弥陀佛到我心里面来住持我，住持我的身心，住持我的生命啊。阿弥陀佛要住持，你要不要？你那个心里面有个誓愿，请一个住持，请谁？请某某法师，那你就傻了。某某法师厉害还是阿弥陀佛厉害？我读了无量寿经，读了净土三经，我就阿弥陀佛是我的住持，我这心里面这个庙，阿弥陀佛来住持。然后寿命一到，这个庙一破坏。把里面的和尚带走，带到极乐世界去。我们每一个人呢，心灵都有一个主宰，我们自己做主宰我们做不了，我们请佛住世住在我们心里啊，所以天天念南无阿弥陀佛，佛就住持我们的身心啊。南无就是把我们的命交给阿弥陀佛啊，归命阿弥陀佛啊。所以我们在念南无的时候，这个心境不一样。了解这个法门之后，我们念的时候，那个心呢，受用不一样，安心。